这两位做工程的大哥，宝马 X5有异响，要不来检修一下。老板说，由于这几年生意不好，他要我跟他花最小的钱办最大的事。我看今天能不能花几块钱给他把这个事情办好。哎呀，好香啊！我目测的话，可能是那个节能器上面的那个胶套坏了，因为这个宝马的那个节能器上面两个缓冲胶啊，全是那种海绵做的，不耐操，它应该是那种橡胶的，就经用一点。这是我估计的啊，不知道对不对，等下拆来看一下。这个目测的是后右方出来的声音。大哥，宝马漏油了。不漏油的都不是真宝马。有宝马不漏油吗？有啊，年纪比较轻的。我说这个话不叫黑宝马，这个是大家都公认的。是的。这一看就专业。轮胎一拆，问题就出来了。节能器上面已经移位了，看到没有呢？白的出来已经移位了。现在把节能器拆下来，你看那边保证不一样，我们去看一下那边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就是节能器在正中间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节能器已经粉碎了，这节能器的那个缓冲胶已经全变成海绵，变成碎膜了。我们现在找的问题很简单，把节能器拆下来，更换那两个缓冲胶就 OK 了。开拆。这个宝马 X5的后面是气代代替螺旋弹簧，所以说我们拆节能器时一定要把这个用千斤顶把它往上顶一点，如果不顶的话，这个仰角落下来太多，这个东西就有可能会损坏。像那种新款的那个气带都要打举升模式，这种老款的没有，但是我们拆的时候也要小心一点点。大哥本来口袋就不暖和，要是这个气带搞坏了，又是雪上加霜。刚才还没有搞坏，老板在旁边搅起来了，管他说坏不坏都是我的原因，修车也有风险了。哎呦喂！我抖了的。这不响啊！你直接换的。X6的都是这样设计的，前后都这样设计的，这个东西蛮不耐用，晓得吧？这个东西需要改进，赶不到我们国产车。它这种是那种，泡沫那种硅缓冲的，一般那边都是橡胶的。下面那个是我完全碎不见的。跑工地跑多了。你说大概你说什么？我说宝马当时出厂设计故意的，气门室盖上的那个废气阀，也不能单独换，要换个总体。你包括这个橡胶这个垫子也是故意的，磨损快就是要让你消耗。不是可不可以？我不知道，你出了别人宝马公司起诉你，又不起诉我。我先喝茶。东西来了这是配件的。小零件坏大事。然后是这样的，这3个螺丝也 OK 了。好 OK， 已经组装好了啊。那个卖配件的要整个全套都跟他换掉，但是我就换了几个缓冲块，我们装去看效果啊。然后把那边的公斤扳手拿过来。好的。李总，你的公斤扳手来了。感谢。哎呦我靠！搞完了啊，试车。是吧？我们去试车啊，装好了，全程监督的。这是第1个坡。搞猛一点，只管搞。你这车搞猛点，万一搞散架呢？哎，现在开起来舒服多了，没那个声音。压酒盖试一下。好，可以。就这个吗？对。可以。满不满意？满意。我们是一针见血给你指出问题吧？这个说实话，这说是。我再用英语再跟你说一句好吧 ，perfect， 被你整完了以后完美。哦。确实可以，确实可以。哎，确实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大哥不仅帅气又多金，还有才华呀。你这个视频都让我脱单是吧？OK， 叫车啊，回去叫车。